午餐时间，上班族都会选择吃便当，方便快速。但现在便当越涨越贵，物价居高不下，上班族薪资不敌通膨压力，感受到荷包持续缩水。其实薪水也差不多啦，就大概都一样这样。政府也要一起去想到说，亚洲其他国家都一直往上。然后我们却一直在这边，我就觉得这是一件蛮难看的事情。主计总处公布，今年一到八月全体受雇员工经常性薪资平均是44,311元，年增3.08%，创23年同期最大增幅。但实质经常性薪资却开倒车，年减0.02%，6年来首见负成长。台币走贬，美元升值，通膨这样的内外双重压力，就导致实质经常性薪资的一个这个负成长，也就是民众的这购买力是实质购买力是减少的。学者李建宏长期追踪国内低薪数据变化，108年低薪人口大约131万人，其中15到29岁青年低薪占了2%-3%，一直没有下降，是首当其冲的一群，也是最大隐忧。真正让年轻人低薪的一个问题啊，例如台湾大学太多了，老板现在可能有一些6万块钱的工作，他拆成2个3万、3万的工作去找2个人来做。技职教育的培养上面，台湾其实并不是这么的重视。有专家认为，边境已经解封，预估餐饮、零售、休闲、旅游等产业将摆脱疫情阴霾，会增加第四季调薪的力道，实质经常性薪资有望获得改善。记者林正坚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我是方彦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彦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